便介绍了所谓的绕射。好，所谓绕射，然后我们顺便在这边就把绕射，因为其实绕射我们课本这边没有定量，它是定性。到了光学，我们才会定量的来介绍。我现在因为你们大概已经或多或少知道哈。好，我先来问一件事情，好吗？来看这里，都还在吗？听得到我讲话吗？看得到我吗？为什么看不到我？被谁挡住了？啊，为什么听得到我的声音？为什么？啊？开耳朵？那你没有眼睛吗？看不到我，看不到我，你没有眼睛吗？有吧？来，可不可以告诉我一下为什么？来，听得到我是因为，来，正确答案是什么？声音有绕射。看不到我是因为光的直径。那光是不是波？是。那为什么它没有绕射？波长太。多小？多小？奈米。啊，声音呢？我这样讲话，我的声音的波长多少？一定要学会估算，你们一定要有概念。来，同样我波长大概多少？很简单啊，对啊，我讲话频率约多少？想一下，不要告诉我20到2万。我讲话没有那么低，我讲话也不会那么高。但是我这个高，不对，就是说海豚音的高。那个晨曦，你妈妈很会唱歌，应该音很高，你也会唱歌吧？没有，可不可以示范一下？他会叫，有一个两可以发出多高的声音？我好刺激啊！你干嘛跟他好气？记得哦，那个我不太清楚之前那个海豚音，它可以发到几个8度？其实5个8度，你知道大概多高？我上次跟大家讲过，中央都是多少？260，高8度是2倍，500左右，再高8度1000，再高8度2000。如果真的再高8度，差不多多少？4000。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觉得那个海豚音已经不可能到，其实才4000，而耳朵可以听到2万。好，但是我们正常人讲话大概在哆来咪发嗦拉西哆，就差不多在这边，那差不多多少？200-300。我是讲哆是在262，拉在440，所以差不多是在200-300。全讲频率200-300，所以我的波长差不多，差不多就是公尺左右吧。用340，我希望你学会这个哦，你不要这个就是你不要把学的理论跟这个实际凑在一起。我们平常讲话，我的波长就是差不多1-2公尺。男生的波长比较低嘛，是比较长，所以请问一下，比较容易听到男生的讲话还是女生的讲话？有没有看到波长长的跟波长短的哪一个比较重要？好，这边我们就是要跟大家讲，来看这里，因为课本这边其实是 OK 的哈。来，我们看这边，一般来讲我会这样形容：如果说现在有一个波，用水波来想，好，水波上面这边有一个大石头在这里，请问大石头后面有没有波过去？你觉得在这个大石头这边有个水波上过来，大石头后面有没有波？那我石头不够大，再大一点。没有。我在这边讲话，如果这边是一栋101，请问101后面还听得到我的声音吗？我的声音有绕射，有没有？绕不过，这是因为障碍物太大，远大于波长。我刚刚好像有示范的哪一件事情就是这样，这样看不到
到我比较开心吗？请问一下，这样子就是障碍物。我们的障碍物是大概几10公分，而我不能发出光了，不是我发出光，我反射光波长是几百纳米，所以这个障碍物是不是就远比我大？所以这时候其实后面这边没有东西过去，对我们来讲这就叫做影子，这就是影子，是不是？好，感觉到光就是直线连接。好，再来，如果说今天这样子，好，障碍物，看得到障碍物吗？什么叫波会不会过去？有没有绕射？有没有绕射？什么叫绕射？绕过障碍物。现在有没有障碍物？有没有过去？有没有绕射现象？什么叫绕射？绕过障碍物，波是绕过障碍物的现象。请问一下，现在有没有障碍物？波有没有过去？有没有绕射现象？有。谢谢。有，但是你有，我知道你们为什么，你们的疑问在，请问一下，像这样的现象，你有察觉到吗？因为原来的波跟后来波是一模一样，那是因为障碍物太小。我们这间教室的光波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我们平常在讲说光不容易绕射，都觉得是障碍物太大，光波太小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障碍物太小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回答我。我们这间教室里面光到底有没有这种现象？平常你忽略掉。请问一下，光跟我之间有什么东西？有没有障碍物？光有没有过来？有没有绕射？有。如果你告诉我都没有绕射，那完了，我这中间是空的，那我们就不能呼吸了吧？是不是？所以注意一下，其实这个是有，但它不明显，它是很容易绕射哦。障碍物那么小，不就很容易绕射？好，所以但是我们要研究的时候是要看到有明显的现象的差异的时候。那我们要看到有明显现象差异的时候，其实一般来讲你们就知道，对，这个是第一元小于浪大，是不是就看不到？是有绕射，但是察觉不到。但是我如果要察觉得到的话，其实就是障碍物差不多是超重大小，差不多跟浪大差不多的时候，这时候根据惠更斯原理，你们知道波来到这边之后可能会产生像这样，来到这边会产生这样，对不对？我会乱掉。这时候波有没有绕过去？而且这个波会跟原来是长得不太一样，就会有点混乱。那我们在做观测的时候就，这个东西跟这不一样，所以它就绕过去，我们就会觉得它有很明显的绕射现象。我们就会觉得它有很明显的绕射现象。所以平常我要观察，当然是要，就会觉得有差异才能观察嘛。没有差异你就观察不到，所以你就无法察觉。可是实际上这叫做有绕射。好，除了绕过障碍物之外，还有一种就是所谓的穿过缝。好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如果今天这个缝，来，如果这个缝这么大，请问有没有绕射？有没有绕射？可是这种你有没有办法察觉？因为你可能看到这边来，这边虽然有一点点，可是不容易察觉。好，再来，好，看第一点哈。好，再来像这种样子。好，如果我的缝非常非常的小，请问一下，这时候怎样？就很难察觉。好，我们可以再看这个。好，我再回到三峡缝。好，我看我有没有办法让缝距变到，你看几乎这么小之后，其实你们看这样这么小之后，是不是几乎都过不下去了？对不对？好，这时候你就很难察觉。就算是有过去，因为就算是有过去，可是它有过去的能量是只有一点点，所以这不会非常非常什么弱，所以那时候也对我们来讲也不容易看到。所以你如果要看到，最好就是差不多有一点点的距离。好，但是如果真的这么大，其实你这时候看这个波跟这波看起来是不是差不多？就不明显，来就不明显。好，所以一样，我们要看到的时候，好，这种的也是绕射了，可是看不清楚。这种是几乎没有绕射。好，最后一样要看到比较明显的绕射，就是障碍缝差不多这样。好，这时候你会看到直线波几乎就变成类似什么波了？圆形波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看课本。
我已经把绕射套的内容讲完了，还是 OK 吗？其实有点像复习啦，然后希望你的观念可以弄得更清楚。好，来在这边，水波的绕射，哦，这张图应该蛮熟悉的吧？这是在哪边？应该是那个七美，对不对？好像是七美岛上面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绕射的现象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水波在行进时，如果到达障碍物的边缘，可以绕过这个障碍物进入遮蔽区。如果碰到小型障碍物，仍然可以绕过障碍物往后方走，或者是通过孔隙或细缝往各个方向传播，通通都叫做绕射。通通都叫做绕射。我问你们一下，你们平常有察觉到什么东西绕射现象吗？除了我这样讲话。哦，对了，我问你们一下，我们常常在讲说，我听得到隔壁老师讲话的声音，那是因为什么？啊，我们听得到隔壁老师讲话是因为什么？去绕射吗？还好，我现在不是在你隔壁。我以前有那种学生3班连在一起，中间那一班最惨。他说老师，我常常要连3节听物理课，因为他们就在中间那里，然后我在这边上课也听得到，那边上课也听得到，这个声音实在太大。好，请问一下，听得到隔壁老师的声音是因为绕射吗？那因为什么？太大声。不会了，来，大声也要。我现在都这样子，请问一下，是绕射吗？不是，那应该什么？透过墙，对，声音都传过来了，是吗？隔墙有耳，这种，我跟你讲，物理老师最讨厌的，有时候故意卖弄我们的学问，然后说你学问又不太好。隔墙有耳，请问一下指的是哪一种现象？照射还是声音可以穿过物体？好，如果有人在隔壁想要听到我们的声音，你觉得怎样？是透过墙壁吗？墙那么厚是要干嘛？墙这么给你穿什么用的？怎么觉得？讲一讲啊，来，墙那么厚，声音在那里面的能量就怎样？就会变得很弱。所以，可是我问你们，你们如果真的把窗户打开之后，其实你是很清楚可以听到隔壁老师的声音。那为什么？绝对不是因为透过墙。如果透过墙，你们应该有个经验，是不是耳朵要趴在那个上面？以前不是有教什么趴在铁轨上面听这个什么火车来吗？对，不好意思，这种都是随便讲的。那但是这就是告诉你，它透过物体的时候，能量是不是衰减很多？所以你必须要趴在那边才听得到。所以再问一遍，你听得到隔壁老师的声音是因为绕射。好，来看这边。好，翻过来，这边有几个图，来1、7。好，我们先看这几个图，然后你们一起回答就可以了哈。来，这2个图是什么东西不一样？波长。来，这个是障碍物，这是障碍物。来，这个是波长，那哪一个绕射比较明显？所谓绕射明显，就是障碍物后方你还可以看得到波。如果障碍物后面看不到波，那就是有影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请问一下，来，你哪一个比较明显？波长大的还是波长小的？应该是这个。你看这个后面这边还有一些波，跟这边看起来是不是就是灰灰的不太动？所以来波长障碍物一样，波长大的容易绕射。好，再来，这个课本文字会有哈。好，来第2个图，请问这2个图哪一个绕射比较明显？右边、左边？右边。来，这2个图是哪里有差异？缝超多吧？应该是什么？波长。所以也是波长比较怎样子比较容易绕射？大。好，来最后2个图的比较，有2个比较。来这2个是什么不一样？开口，这边开口大，这边开口小，一样的波长，来哪一个比较容易绕射？小，是不是小的？
看，可以到这边，这边是不是比较没有？我们要画课本重点之前，我跟你讲，日常生活里面你们光也有这种光的绕射会出现在什么地方？我刚刚在后羿还不错，它刚好有阳光射进来，就我们这边现在没有。我刚好有一张照片给大家看一下。加油哦！看到有事情了。请问这一张照片哪边有光的绕射？这是熟悉，对，完全不知道。好，这个是我家的车库，车灯照过去的时候，来这边前面放一台脚踏车，好，推车车灯到边缘，然后照过去。好，我跟你讲一个很简单的，像这个就是绕射，它其实是在光上照过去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盖子，类似这样，对不对？你们要知道，如果光真的走直线前进，照道理来讲，那个边缘应该非常怎样？是不是应该很清锐利？可是这边却会有一些颜色出现，那就是各种颜色的绕射程度不一样。这个可能对你来讲还太难。我跟你讲，像平常哦，我这张图可能还不太好。你们知道吗？你们平常看影子的时候，你觉得那地上影子是很锐利的一条线，还是会有觉得好像有点晕，是不是会有点模糊晕开？我跟你讲，那有一点模糊晕开。如果按照道理来讲，光真的走直线前进的话，来到这个边缘，应该亮的就亮，暗的就暗。可是你却看到那个边缘有一点怎样模糊，那其实就是光已经有在怎样绕射。可是你察觉不出来，你平常就是很不容易看到这种现象。我现在跟大家讲，再讲一次。这个其实只是一种颜色，它本来就是让白灯过去，可是它照过去之后，这边却会，你们下次仔细的看车灯照东西，其实都会有这种现象。它这个就已经开始产生绕射，好，好，把它画完再18。来，对不起，回到118。来，对不起，回到118上面，好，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绕射现象明显程度。好，跟什么有关呢？第一个跟障碍物大小，还有孔隙的开口有关。第二个和水波波长有关，水波波长有关。好，再来往下，如果波长较长的，那么它在障碍物后方绕射角度比较大。好，这边告诉我们波长大的绕射现象明显。当然了，是针对同一个小孔，针对同一个小孔。好，第二个，如果波长相同的，通过开口不同的孔隙，好，注意开口小的比较容易产生绕射现象，开孔小的。好，再来，其实这个看图最好了。大家看图最好，就是图的话告诉你谁比较大。好，你可以再把图说画下来最好。2/76那个图，波长较长，绕射现象明显。B 图那边 ，B 图。好，然后下面2/77也是 B 图 ，B 图水波波长较长，绕射现象明显。好，19也是一样哈，来下面写的。好，那个。开口小的绕射现象比较显著。好，在这边，当水波行进中遇到障碍物或孔隙时，水波的波长远小于障碍物或孔隙的大小，看起来像是水波直进。如果你的障碍物水波波长很小，波长远小于障碍物，那这时候不容易看到明显的绕射现象。这就平常我们讲的影子的产生，影子可以发生在光，声音也会有类似影子，对不对？或者什么之类就有影子，影子就是障碍物挡住了。好，但是如果水波的波长接近障碍物孔隙大小时，水波就会产生明显的绕射现象。好，我们第2章的内容在这边结束。